新北市政府推动城市秘境计划，将中和嘉穗公园打造为森林健身房。今年初才完工启用，现在又获得美国缪斯奖景观设计类银奖肯定，而这也是新北市首次获得国际奖项的公园。 新北市中和嘉穗公园完成整建，年初才开心举办启用仪式。短短半年又传来好消息，公园景观设计规划获得美国缪斯奖的肯定。美国的穆斯的大奖是2015年他所创立的，那为全球创意跟设计界它深具有影响力。那新北市政府中和嘉穗公园 在这一次的改善案，我们有参与了这个奖项，那并获得了景观设计类的这个银奖。新北市政府推动城市秘境计划，也就是结合公园周边环境，营造都会区森林系公园。因为嘉穗公园生态丰富，又有完善的环山步道，景观处特别增设运动体健设施，以森林健身房的概念来打造。 改善了我们园区内的一些环山步道，还有健走的路线。那利用的自然的地形，那我们也以松鼠还有我们雏鸟的灵感来设置赛道，那提供了身体跟协调的这个训练。 体健设施与森林合二为一，像这一区为雀跃飞行赛道，结合鸟巢平台，设置有平衡木、摆荡绳、攀爬区；另一边为松鼠领尖赛道，模仿松鼠行为转化为训练设施。而这些设计还邀请居民和青年一起加入讨论。我们希望借由不分年龄层的居民的一些想法跟经验，那来倾听他们的声音，那更借重我们青年景观竞赛的青年创意，来打造出这样子让民众期待而且符合他需求的公园。 嘉穗公园是新北市首座获得国际奖项的公园，改造后的样貌不但让人惊艳，也将新北的城市之美推向国际。